你们赶紧去给孩子抢一个这个大号的暖手桌垫啊！它这个我去年买的这个大号的都要79.9的，今年啊，厂家为了在入冬前提前把销量排名冲上去，不要你79.9、49.9哈，连40都用不了了。什么价格？你们赶紧点开小黄车去看一下，肯定会惊艳到你们。它这个是大面积发热内芯恒温加热的，并且呢是有5个档位温度可以调节的，还可以自动断电。你们来看一下啊，它这里是有3C 安全认证的，这样就算你忘记关电也没事儿，非常的安全。而且它这个双面都是这种柔软环保 PU 防水材质的，没有异味。孩子不小心这样乱涂乱画弄脏了，你就拿湿巾或者是抹布随便一擦就可干净了。不仅可以暖手啊，还可以保护桌面。这往后的天啊，每天都是大冷天，你买回去啊，不管是给孩子放在书桌用啊，或者是自己带去办公室，你当个鼠标垫都非常的实用。最关键的哈，就连运费险都给你们谈下了，你们收到你满意你就留下，不满意咱就直接退了就可以，你就完全没有后顾之忧。趁着现在价格合适啊，赶紧去看一下链接还有没有库存，有的话就赶紧去薅一单。